教你如何区分寒热咳嗽。大家好，我是中医黄医生。就怎么去区分这个寒热了？很简单，你自己判断。首先，你把舌头伸出来，你看你的舌头是红的还是白的。如果你的舌头是白厚的、水滑的这种情况，而且咳出的痰是白色的，这就是寒咳。那么这种就要用热的药，知道吧？所以你选药的时候，你在清热解毒类的就坚决不能用了。你要看那上面写的功能主治是祛风散寒的、止咳的就可以。如果你的舌头伸出来是红的，舌苔是黄厚的，特别舌尖比较红的这种，而且整个人比较燥热、口渴这种情况的话，你就可以用风热感冒的一些药。还有一种就是百里加黄，这是因为寒咳以后没有治疗好，积的久了以后有点积热，这种也是要驱寒为主。那么你自己判断的就是你感觉咳得很厉害，你喝点热水或者别的什么以后感觉能缓解一点，这就是寒咳。如果你喝了热水以后反而感觉或者说是你吃了什么热的东西咳得更厉害了，这就是热咳，就不能用热的，要用凉的药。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可以关注我，把你的具体情况发给我，我来帮你辩证分析。